日前，警方在台北车站旁边逮捕了一名诈欺车手，有被害人误信投资诈骗，被骗走了200多万。但车手空称他只是外送员而已。更详细的状况，我们连线给诗晴。好的，观众，警方日前是在台北车站逮捕到了这名男子。画面中，男子是蹲坐在地，手上还带着一个工作证。他自称是在网络上应征外送平台的外送员，当时只是被公司派来台北车站这边要来收取款项。不过警方并不采信，来看一段画面。啊，警方那时候花莲的警方就有跟你说这是诈骗集团了。对啊，我是。啊，你还在继续相信他，不相信警察？好，画面中这名老翁已经陆续汇给了诈骗集团高达290万，而当他想要继续汇出95万的税金时，马上被行员发现来报案。不过老翁他竟然是还从花莲搭着火车来到台北车站附近，想要继续汇款，后续同样的被行员发现之后报案来制止，老翁这才发现自己真的是上当了。而后续呢，警方调查这名车手在当下还有拿着一张纸要给老翁来签收，自称是外送平台的外送员，不过警方并不采信，将他移送法办。以上是为您掌握到的最新消息。